期待一年四个月，开封桥改建工程终于在6月25号这天完工通车。开封桥建于民国77年，不过由于当初因为车道宽度仅有7公尺，经常弃机车争道，造成不少车祸事件。为了给民众一个安全的用路环境，县长黄建廷、总统府资政饶颖琪、议长饶庆龄极力的争取改建，获得内政部营建署核定补助，拆除重建的经费1亿4000万元。去年2月16号开工，现在完工了，除了用路更便利，附近的居民也相当开心。今天我们看起来，发现这一切的等待啊，经过这1年4个月，都是值得的。我嘛住在附近啊，较早咱这厝边拢知影吼。门口一打开出来就是那个引道的墙面啊，但是现在你看整个都开阔了，这边我们的引道缩短了107，那一面缩短了54公尺，增加了很多的空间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那个桥从原来的7公尺的宽度到现在变成11公尺，快慢车都分隔出来，这样子一来哈、对现在对整个改善这个市区的交通一定会有很大很大的帮助。但是我看到的是一个专业的县府团队不停的沟通，不停的跟中央地方沟通，然后在今天终于在1年4个月之后，给了我们台东市民一条安全而且结构稳固的桥啊，就如同我们刚刚啊黄县长还有我们饶议长所言，这条桥的整个争取的过程有需要我们地方及中央啊大家一起来努力，把这条桥啊，虽然经过了一些的年代，但是我们为了更好的一个要求，所以我们把这座桥能够改建。对于整个在这1年多里面带来很多的不便实在是谢谢各位乡亲的一个容忍。我相信今天的说通车典礼会未来使我们在开车在行走方面，我们的视野会更加的宽阔。相信我们的交通一定会更便利。重新改建的开封桥，除了增设了慢车道，彻底解决长久以来弃机车争道险象环生的问题。另外，桥面两端引道的缩减，让开封桥两边的民众住家的视野更加宽阔，也让土地可以获得更有效的利用。而这座通往工业区以及机场的重要桥梁，也可以有效发挥功能，解决交通问题。东台新闻温格台东市报道。